你快点啊！哎，你好，请问这个是什么？啊，这是湿纸巾加热器。刚出生的宝宝不是经常用湿纸巾擦屁股吗？冬天的时候特别冷，用这个先给湿纸巾加热一下，然后再给宝宝擦屁股，宝宝就不会着凉了呢。哎，老公，这个有点意思你觉得呢？湿纸巾加热有毒，你知道吗？ 这在当着人家面这么说，不好。真的有毒。那你小心你。我以前看过一个网上的数据，很多孩子。哎，老公老公，你看这个，你看积木啊，我们可以买回去给宝宝玩，你觉得怎么样？不要，这个多丑啊！这个孩子也不会收拾这个东西，万一他这样掉在地上，一个没看见，你这样踩到到时候你就好玩了。李小川，要不你别去创业了，去工地去抬杠子吧你。哎，李总。 没想到真的是您啊！我还以为我认错了呢。您还记得我吗？蔚然科技的小程。嗯，你好。嗯，这位是……啊，我太太徐丽。你好，原来是李太太呀、啊！没想到李总居然喜欢这种类型的小姑娘啊。有什么问题吗？啊，没有啦。我只是没想到李太太这么清纯可爱。 你要不说，我还以为是高中生呢。不好意思啊，我太太想怎么打扮是她的自由，完全不需要你的评价。谢谢你，老婆。嗯。刚才说喜欢这积木墙是吧？整个买下来。还有那个什么湿纸巾加湿器啊，我们也去买。只要你喜欢，我都买给你。啊，走。 欢迎光临佐卡伊钻戒定制馆，有什么可以帮助您的吗？我看看钻戒，你把这款拿给我看。 先生，您可真有眼光啊！这款呢叫女神的嫁衣，分结婚款和求婚款，请问您需要哪一种呢？求婚款。稍等一下。喂。我认识啊。 家里体重秤没电了，你回来的时候带两节七号电池。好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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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，我，我，我我在上班呢。那个，我回来的时候给你带啊。你好，二位，欢迎光临泽卡一钻戒定制馆。啊、呃，那个，嗯、呃、我怎么听到你那儿有背景音乐、啊？不，不，不，那个是是是是 PPT 里边的背景音乐。嗯、请问二位是来看钻戒的吗？ 哎，那个，我先上班，不跟你说了啊，挂了。来吧，这里，先生。啊。你爸怎么奇奇怪怪的？嗯，他说背着我在外面干什么坏事呢？嗯？看这小脸脏的。哎呀！ 看会儿邮件。不行，我得找他问清楚。那你别去、啊。 那凭什么呀？不去、啊！笑什么、啊？可能中间真出什么问题了。没事，真的。小江总，我们聊聊。